今天说说形意拳，从最基本的三体式开始讲，啊，很多老前辈们年纪大了，可能看的有点不太一样，啊，你觉得对了，你就看看；你觉得不对了，你也好好看看。我相信这个比你练的这个正宗，啊，这话难听点啊。首先说几个误区，第一个。三体式本身不是一个桩，就一站多长时间往哪一站，多长时间这不显功夫，这是笨活，而且一点用都没有。它要什么？三体式是活着，是在运动当中形成的这么一个状态，没有单纯的三体式。三体式只是一个开始，啊，也是运动当中的这么一个过程。第二个。我看到很多人练三体式的时候，一站挺胸抬头倍儿直，啊，脚底下分37、分46、分19，那也不对，它是活步，练成什么样都对，步子得活，而且呢，这背啊不能是直的。第三个还有一个这个误区，说什么？就是两脚啊，很多人练是站到一条直线上。那是非常愚蠢的，是吧？这个直线是不行的，啊，那什么距离好呢？髋可容肩是正常的，没事往前点，你这是正常路。一会儿我动的时候我会告诉你，啊，这个髋可容肩，这是一个必须的，啊，那这个东西可能说起来，很多人都觉得我这个说的有点瞎说，对吧？那个一会儿咱们从头说啊，现在可以看这个三体式怎么个开式法？它需要不需要这个？比如说动手之前，我先摆出个三体式来啊，这么摆着吗？是吧？而且摆的这个挺好看啊，挺胸拔背，是吧？站一个46，站一个19，这好吗？这有用吗？你站到这儿就算定到这儿了。别人想怎么打你怎么打你，是吧？你步子都定步了，那还有什么好练的？那就不行了。那必须是什么？随着对手的变化而变化。对手不管是出拳还是出脚，我们通过手上、腿上、身上的活儿，去做一个什么闪避、拨挡、攻击一体的一个动作。三体式本身是一个攻防一体的动作，怎么来的？对手来拳啊，我们以龙形开始为例，还是三体式。无论什么形，猴形也好，畸形也好，是吧？龙形也好，都是三体式开始。以龙形为例，我们这个拳谱里边讲，不管任何三体式开始都讲究什么？进脚，来进来。龙这怎么讲啊？这对我什么？讲究什么？鸡腿、龙身、熊膀。虎豹头，虚灵顶进，是吧？舌顶上颚，这细点说了，大家都知道啊。内家拳讲究含胸拔背，而不是挺胸抬头，还要收下颚，提会阴。那么这样做出来，还可能是一个直的一个桩吗？身体正直吗？不可能。他要求什么？背似弓。什么叫弓？形意拳讲究什么？讲究五张弓，哪5张弓？两腿、两臂，还一张弓最重要。这条弓就是从尾椎骨一直到百会穴这张弓。身体就是个弓，身似弓，手似箭，蓄满了力把这个拳打出去，而且是瞬间发力，而不是说慢慢用像太极拳一样啊，做一个慢动作出去，不对。要这样讲，那么我们人这个生理上的这个腰窝就不要了，颈窝就不要了，含胸拔背，背似弓的时候是个圆弧，收下颚，舌顶上颚，虚灵顶进的时候是虚领向前的，也就是说从百会穴到尾椎骨会阴穴一直是个什么呀？是一个圆弧形。
那你说，哎，你的肩真难看，比那背还难看。说你抱肩了，不是两肩合一块儿了，这也是讲究。形意拳本身不好看，它讲究技击。都说真正练形意都知道，练形意拳难看，溜肩、勾腰、勾拳腿，它怎么练出来的？这肩要求什么？还是功。形意拳讲究混圆，身体刚才讲到了，这是一个圆，是个半球。那么两臂还有一个半球在哪儿？两手抱圆的时候，于肩也是一个弧形，背和手臂这个弧线是一样的，成为一个圆弧。这才是什么啊？所谓的会圆桩，这叫会圆劲儿。练任何这个形意拳的东西，也就是从三体式开始，里边都得体现出来。只有这样，这才这个熊掌虎豹头才能出来，这个裹劲儿才能裹出来。光靠胳膊裹不出劲儿来，哎，要靠哪儿？要靠胯和肩，这个裹劲儿才能出来。那你说胯和肩那怎么合呀？这是哪和哪合呀？肩与胯和怎么出来？这就是龙形，也就是要的是龙身啊。我们讲现在第一来拳了啊，步法击腿就要快啊，倒得快。见过击跑步、击刀绳是吧？击腿就要快。看着难看吗？难看，身子佝偻着像猴吗？像，这叫猴形。新运六合拳一开始讲究什么？讲究蹲猴。蹲猴是干嘛的？这多难看那么个动作，越萎缩越好，缩的是个球一样，肩是个球，背是个球，脑袋是个球，多难看啊！有用吗？有用。现在开始正经的三体式怎么出来的啊？龙形开式，敌来拳，手上出果劲儿，龙体身体要拧，龙身要拧，击腿倒得快，这叫三体式出来的。一来拳，闪开对手的格斗中心，向一边闪，向前侧闪，打4点都可以，以向后右方侧为例。这是三体式出来的。手与脚合，肘与膝合，肩与胯合。什么叫合？运动行程可能是不一样，但是运动时间是相同的。手到脚到，肘到膝到，肩到胯到。啊，再来一遍，前手裹劲儿，虎抱头，裹来拳，连裹带压顺左腰肩，这是手上啊，顺左腰肩。这个讲究，来苏州来一下。把这个手裹住，连勾带挂带裹，这是一个裹劲儿，这是这个裹，啊，这腿上这个裹呢，啊，裹劲儿。那这个手叫什么？就是说，练劈拳，先钻再劈，并不是先打的钻拳，再打劈拳出去，要求什么东西？所谓的先钻再劈，是过丹田，这是钻，由下丹田这个气海穴往上钻至哪？钻至膻中穴，到口的时候先钻后翻，这是三体式就这么出现。啊，这个肘与肋合呢？啊，肘背内肋。手次翻浪劲儿，七也打，落也打，这是三体式是这么出来的。这就是七也打，落也打。落是回是挂，起是钻是翻，啊，这是出来了，这叫三体式。那你说这个步子你怎么乱走啊？为什么说站这么难看呢？看啊，这就是步法里边讲的斜中见正，正中见斜，斜中有正，正中有斜，不能走直线，拳打直线是对的，腿走直线那就是错的。与肩同宽，两道
咱们迈着这条线走，啊，打的时候，是不是闪开了对手的格斗周期？敌人来拳是不是闪得开？虎豹头裹臼的时候，是不是连自个儿脑袋一块护住了？是不是攻防合一的？是不是出去了？那这边呢？是不是又出去了？看这步子迈的啊，它需要迈步吗？不需要。鸡腿走鸡步是怎么走的？见过鸡怎么走道吗？鸡迈一步，勾着脚，把几个脚趾头抓下来，在这悬着往外迈的时候是怎么走的？养只鸡看看，啊，脚型不要变，脚的角度也不要变，不盯不扒，就这样直接撤在这儿就行了。走的时候呢，直接合过来，顺着脚尖的方向直接趟出去，啊，把脚尖勾起来，为什么？进也打，退也打，落也打，起也打，上也打，下也打。这下也打怎么说？合。走的时候脚尖勾起来，自然就踢出去了。看到没？脚尖要扒地，啊，贴着地皮蹭出去，这才是形意拳的步骤。那你说这样的？不是这样的能打人吗？那是不可能的，那打不了人，也没有任何积极效果，啊，这就是三铁式。好，今天先说到这儿，我那个园子。